到十点不一样，我是秦林谦。台风虽然没有直扑北台湾，但强风还是让双北市灾情不断。大同区有透天厝铁窗木条掉下来，差点砸到人。撑着伞走在巷子里，下一秒祸从天降。一堆杂物瞬间从上头往下掉，路人吓得赶紧倒退，差一点就被砸中。附近居民也赶紧出门查看。除了一大堆木条，甚至还有早已锈蚀的铁窗，住户说早就担心会出问题，但反映好几次都没用。我出入的话，我都不敢从这里，我都是从另外一个巷子，就是我们家巷子出去，因为我知道这边不知道哪时候会在东西掉落。住户说，这几间废弃透天厝屋龄超过50年，不只会有东西剥落，还有蚊虫滋生，早已经被建商买去要都更，却迟迟没有动工。这回疑似台风影响，风雨过大，铁窗差一点砸到人，只希望相关单位尽快出力。不过随着台风逼近，类似的意外不止一起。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北台湾的风雨是持续的加剧当中，就有呢不少树倒的事件，尤其是在民生社区，就至少有2件，其中一件呢还差一点砸进民宅。功能处人员加快动作，把树枝一根一根锯断，就怕发生二次倒塌，真的会直接砸毁3楼民宅的玻璃窗。一两个月前，我就跟他里长讲啊，这个树太高了吧。台风来的话很危险，但是很多问题的时候没有发生的话就。除了台北、新北市也有灾情，汐止一名骑士天雨路滑，半路自摔，人及时站了起来，但机车往前滑行好几十公尺，撞上电杆，车壳四散，弹到路中间，转了好几圈才停下来。路过民众赶紧协助骑士把车移到路边，最后骑士是直接骑走，没有报案，幸好没有波及到其他骑机车。巴黎也有号志杆被强风吹断，虽然台风没有笼罩北台湾，但威力还是让双北居民相当有感。TVBS 新闻综合报道。小卷台风中心越来越靠近东半部了，现在在台东这边的状况如何，交给记者张凯玉。好，各位观众，持续带来关心小犬台风的最新动态。目前现在记者所在的位置呢，就是有这个最美南回大桥之称的这个金轮大桥。可以看到，因为这个金轮大桥旁边就是海岸线，所以如果车子开过的话，可以看到美景。但是呢，从今天下午的时候已经封闭了，因为呢，这个就是因为这个桥旁边就是大海。如果呢，这时候风太强，人车经过的时候不小心被吹落是非常危险的。下面就是大海，会直接会往外面带。另外可以看到，现在风是越来越强了，旁边的这个红绿灯啊，也都经不起这个强风吹拂，都在晃动的状况。那么呢，我们也可以看到，现在呢，虽然还没有这个雨势哦，但是风势是越来越强的，不止在这个海边哦。刚刚其实这个市区的风势也越来越强，就我们有看到有民众传给我们的影片，影片上呢是他今天下班回家，他住在台东市区火车站附近，但是呢，这个泥沙是怎么进来的？因为他说他们的家门直接被吹坏了，所以这个泥沙还有一些稍微的雨势啊都进来了，所以他一下班的时候看到非常傻眼，整个厨房都是泥沙，一直清到刚刚才稍微有点清完，而且呢现在台风天放台风假还找不到人来修门窗，所以他特别想到说，这跟上次比起来，上次的这个台风呢离现在非常的近，所以上次台东市区的影响也是非常的严重了。那么这次呢，他也可以感觉得到，现在台东市区的风雨越来越强了，虽然还没有到上次那样，但是呢，因为气象署的预估，从明天的清晨到早上会是影响最剧烈的时候，所以民众在家也要注意门窗有没有紧闭。以上向最新情主播。好的，我们谢谢凯玉在台东带给我们的最新情况。事实上，小犬台风的中心今天晚上8点的位置是在鹅銮鼻的东北东方，大概110公里的海面上。它的强度是有稍微增加的，7级风的平均暴风半径维持在250公里。预估呢，就是持续的向西移动，而未来呢，就会以此的强度在影响台湾。明天呢，台风中心呢会通过台东南端的陆地到巴士海峡一带。那么现在风势跟雨势越来越强，花莲卓溪乡的民众就怕被台风影响，也预防性的撤村。好，陈总。
望群益带你来关心中台小犬的最新动向。现在呢，我们就在花莲玉里这边，可以看到现在越晚呢，风势跟雨势是越来越强劲的。包含说现在活动中心旁边的树木啊，都跟着风在摇摆，因为这个风呢是越晚有越大的状况，并且呢现在也是下起间歇性的大雨，这个大雨也是一阵一阵的。包含说现在呢是开始下了大雨，但是呢稍早其实雨是更大的，因此说还是要提醒大家要注意。另外呢，我们就在玉里的国中活动中心这边，他们现在这里是卓溪乡的收容中心，可以看到呢现在里面啊大家是都已经准备好了床具还有一些寝具，都已经来到这边是来收容，因为呢就怕说他们的家园呢会受到这个土石流的影响，也因此说他们现在呢是全部都撤离到这里，大约有30多人都是撤离到这里的，就是怕说呢他们家园会受到影响。而像小朋友跟大人呢也都是在里面在准备要休息，不过呢还是提醒大家了，现在越晚呢这个风势啊跟雨势都是越来越强劲的，所以没事还是不要出门，待在家里会比较安全。但是我找到情形，再把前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Hello， 大家好，由我制作的戏剧《有生之年》，讲述家庭与生命的意义。好，现在时间晚上10点了，针对了小犬台风的最新动态，还有呢它后续影响台湾的一些时间以及风雨的状况，我们交给气象主播有神。好，持续带你来关注小犬台风的最新动向哦。目前最新一报的海警还有陆警的警戒区范围呢是并没有来做改变的，也就是在花莲、台东、恒春半岛还有整个新竹以南的地区以及澎湖仍然是在陆上的警戒区范围当中。今天上午呢小犬台风它的暴风圈就已经先触陆了，接着呢预估它最快会是在明天的上午的时候就会来登陆。不过呢原本是预估说可能在台东到恒春半岛的这个区间会登陆，但是看起来它受到整个地形的影响还有北方高压的势力影响呢，看起来是有略微的往南收一点，所以在明天上午如果登陆的时候预估是在恒春半岛的几率会是比较高一些的。但是呢今天它移动的速度相对于前两天来说是比较慢一些，以每小时10到12公里的速度来前进哦。预估如果照着这个路径来走的话，最快呢，它就是会在明天的上午先登陆之后，接着掠过台湾之后呢，就会进入到台湾海峡的南侧。而这个时间点呢，有可能会落在明天的下半天就会来出海。所以说，如果真的要解除陆上警报的话，最快也会在周五的时间。但是呢，海上警报就还要再往后延，也就是最快会是落在礼拜六了。但是小犬台风将会是在未来24小时里面影响我们最剧烈的时候。目前气象署已经是发布了整个大豪雨的特报，针对的是花莲、台东还有屏东恒春半岛，包含呢北部地区。很多人可能觉得说桃园以北明明没有列在陆上警戒区，但是为什么仍然会有这样子的雨势？甚至今天在宜兰的山区已经降下了超过200毫米，主要就是呢它的整个外围环流还是不断的会把整个降雨带入哦，所以呢雨带一波一波的扫入之后呢，明天在这个北部地区外出的时候伞也要记得带着。我们就来看到接下来的整个降雨趋势，在周三晚间也就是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来说，花莲、台东还有恒春半岛陆续就会感受到风势还有雨势了。接着呢到了明天白天一整天来说呢，整个花东地区的降雨呢已经像这样子红到发紫的状况，也就是明天一整天来说可能在整个东半部也就是降雨的热区。接着呢到了南部地区呢，在下半天感受上面就会越来越明显，甚至也有来到大雨的等级哦。接着呢到了礼拜四晚上到明天礼拜五的清晨来说呢，东半部的降雨也是持续的，但是呢南部地区因为受到整个小犬台风虽然说已经出海了，但是呢它的外围环流还是会持续位于整个南部地区带来比较明显的雨势，所以呢接下来说未来的24小时将会是它带来最明显的时候。不过呢除了这个降雨以外呢，还有长浪也要特别留意了。今天呢其实在整个绿岛还有兰屿在晚间的时候已经测到7.4米以上的浪高，所以它逐渐的靠近，这个浪会越来越的强烈。到了明天之后呢，其实南部地区也要特别留意了，也有可能会来到4到5米以上的长浪哦。接着呢在北部的沿海地区也有可能来到3到4米的长浪，所以呢明天能够避免的话尽量是避免前往海边，尤其风大还有雨浪以及这个浪呢都要特别的留意。以上就是这节的气象资讯，而接下来带你来看到我们的气象说明。
至于路上的警戒区域则包含了宜兰以南的县市、新竹以南的县市还有澎湖。那在台风的暴风圈其实目前已经正在涵盖着我们的东部、东南部还有南投以及云林以南的陆地。小犬台风越来越靠近，而且还在增强，朝偏西方向移动。周四台风中心将会登陆，位置预估在台东南端陆地到巴士海峡之间。周三下午在台东成功已经有5到6米浪高，提醒在绿岛、兰屿和台东恒春浪高会有7米以上。接近台风的中心附近，兰屿、绿岛这边的海域呢，都还有蛮大的范围，都可以看得到7到8米左右的巨浪。小犬威胁，脸书粉专台湾台风论坛天气特辑说，台风非常清晰，眼强后实，尤其南半圈特别暴力，提醒台东、恒春半岛、屏东南部是登陆热区，务必做好万全准备。而香港人彭启明也发文说，小犬逐步增强中，台风眼墙旁的闪电对流很旺盛。未来24小时是整体的雨势最明显的一段时期，所以说呢，在整个东半部的这一带都可以看到有接近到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那甚至在台东的山区这个部分，我们预估呢，在未来24小时的雨量也有可能来到超过500毫米。全台湾过半区域，包含东部和中南部，都被纳入陆警范围。预估台风中心将在周四10月5号清晨前后登陆。台风越接近，风力会越强，一定要严防强劲风雨。TVBS 新闻，李亚男、洪俊伟、爱心小组台北报道。台风小犬侵袭台湾， CN 气象指出，台风在登陆台湾之后结构依然很扎实，要小心防范。而大陆福建已经发布4级的防台警报了。今年第14号台风小犬，如今变成狂犬。周三早上9点在台东北端触陆，气象预估周四台风眼将登陆台湾，美国媒体也密切关注。Obviously, the biggest story really in the northern hemisphere is this typhoon, down to only 165 kilometers per hour now, where yesterday at this time we were 205. So it did lose a little bit of strength, but it will still be a very healthy hurricane, typhoon, cyclone, all the same thing when it does make landfall there in the southern part of Taiwan.气象预报显示，小犬离台后会持续朝中国大陆移动。为了因应台风，福建省已经发布防台4级警报。福建省要求位于闽中渔场、闽南渔场和台湾浅滩渔场的海上渔船务必于10月4号18时前全部就近到港避风，有序停靠并做好锚固等工作。不止如此，当局也呼吁船上所有人员都得撤离上岸，当地许多观光景点也紧急关闭。那适逢国庆假期，福建沿海景区游客众多，为保障游客的人身安全，福建多地发布公告，停止景区和游轮接待。北半球除了有可能带来强降雨的台风之外，美国部分地区迈入10月还是热到不行。It's just really hot outside, especially since it's the end of September.每年6月中到9月底通常是美国的季风季节，但大家期盼的降雨却迟迟没有来，导致亚利桑那州凤凰城不止热死人，更创下1895年以来最干燥的季风季节。A lot of folks kept saying that the monsoons are coming, the monsoons are coming, and I'm like, where are the monsoons at? This year, I didn't see as much as last year. 美国气象局数据显示，亚利桑那州今年的平均降雨量不到250毫米，远远低于全国平均值的760毫米。而在南半球，澳洲才刚迈入春天，就已经热到像夏天，许多民众跳入大海想办法降温。You know, everyone, every Aussie loves a good summer, but the fact that it's this hot now just raises the concern how hot it will get in like the middle of summer and how just dangerous that can be. 澳洲部分地区比平均温度高出12摄氏度，雪梨甚至已经飙到摄氏37度。东南部的维多利亚州又发生森林野火。在风速高达80公里的暖风助长下，大约1.7万公顷的土地被火烧光。当局对当地9个村庄发布撤离令。Now it's yeah, we are seeing changes in climate. We are seeing fire seasons start a lot earlier, go a lot longer. 位于赤道以南的印尼苏门答腊省近期也有野火窜烧。
从直升机上往地面俯瞰，一整片森林被浓浓烟雾笼罩，大火已经烧毁将近27万公顷的山林，超越去年一整年20多万公顷面积。加上印尼面临4年以来最严重干旱，灭火行动困难度很高。不止人类受到酷热影响，巴西亚马逊州正在面临一场生态浩劫。当地一座湖水超过100只濒临绝种的淡水海豚、亚马逊河豚集体暴毙。Até o momento nós tivemos uma contagem mínima de 120 carcaças entre botos vermelhos e tucuxis, sendo que a maioria, cerca de 80%, são botos vermelhos.科学家到现场调查时，发现湖水温度已经超过39度，根本像是在洗热水澡。再加上干旱，水位太低，这些濒危海豚根本活不下去。专家警告，如果持续这样的高水温，亚马逊流域恐怕会有更多生物死亡。TVBS 新闻综合报道。俄乌战争部分来关注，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前往哈尔科夫前线视察，西方援助的豹二坦克跟瑞典 CV90 装甲车已经投入前线作战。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现身东北部战区，他和士兵握手的地方清楚看见一辆豹二坦克车。It's a good tank, he says. It withstood the hits. 士兵们对豹二性能赞誉有加，认证能轻松抵挡俄军无人机攻击。同座森林还摆放瑞典制 CV90 战车，强化乌军战力。乌克兰也希望靠豹二收复更多南部领土，无奈还是因为大片地雷拖慢进度。But in general, it's more of a fast assault type way of using a tank, I assume. Yes, if it use it on the assault, but not on the minefield. The Ukrainians say they've always known that these tanks have exceptional capabilities, but now they say they're increasingly getting used to using them effectively for assault. 幸好美军援助的首批 M1 艾布兰坦克上月底已经运抵，这款坦克能轻松在雪地行驶，帮乌军加强冬季作战。The tank is powered by Honeywell AGT 1500 gas turbine engine, producing around 1,500 horsepower. This engine allows the M1A1 to achieve impressive speeds, around 72 kilometers per hour. 乌克兰也靠自己的力量开发军事配备，最新研发出一款隐形斗篷，士兵们只要穿上就能避免被热像仪侦测，呈现出隐形效果。不过，反攻的关键武器还是无人机。小型无人机展现超低空飞行性能，一路深入俄军阵地。除了这种迷你机款，乌克兰最近还研发一款大型无人机，在前线打出战果。Да, это говорит РШГ скинуло, говорит Баба Яга. Ага, нихуёвый такой РШГ, бля.遭攻击的俄军 BMP-3 步兵战车几乎完全粉碎，甚至看不出原本的车身外观。不过这款神秘机型暂时没有对外公开，只是俄罗斯也时常派出无人机大军。缺乏侦测配备下，乌军得在夜间靠着步枪射击。这次成功在奥德萨一带击落30架。As President Biden made clear, we cannot under any circumstances allow America's support for Ukraine to be interrupted. Time is not our friend. 乌克兰如今还得面对美国国会僵局拖慢军援进度。敏感时间，欧盟及时送暖，提议加码军援乌克兰50亿欧元，约台币1720亿。Our resolve to support the fight of freedom and independence of Ukraine is firm and will continue. 这也是欧盟各国外长首度聚集在非成员国乌克兰首都基辅开会。乌克兰外长有信心加入欧盟的谈判，渴望在明年展开。对于目前战况，俄罗斯对内报喜不报忧，还透露不会有新的动员令。Генеральном штабе планов по дополнительной мобилизации нет.Вооруженные силы располагают необходимым количеством
военнослужащих для проведения специальной военной операции. 声称今年已有33万人报名参战，人力已足够。不过，《纽约时报》报道，俄罗斯其实蠢蠢欲动，可能在近期测试一款实验性海燕核动力巡弋飞弹。先前普京曾形容这款飞弹有无限的射程，虽然几次的测试都以失败告终，却还是引发国际社会对核战的隐忧。解新闻综合报道。好，美国政坛今天抛出一个震撼弹，众议院议长麦卡锡闪电遭到同党议员罢免，他只当了9个月的议长就狼狈下台。The yeas are 216, the nays are 210. The office of Speaker of the House of the United States House of Representatives is hereby declared vacant.这一落锤，现场鸦雀无声。美国共和党内大乱斗，还真的把众院议长麦卡锡给罢免斗下台了。In today's world, if you're sitting in Congress and you took a gamble to make sure government was still open, and eight people can throw you out as Speaker, and the Democrats who said they wanted to keep government open, I think you've got a real divide.麦卡锡在言谈间难掩对两党恶斗的无奈和不满，因为他在9月30号突然转向了民主党，通过临时支出法案，让拜登政府挺过关门危机。这件事情被同党的极端派势力拿来当画饼，逼供麦卡锡。We are $33 trillion in debt. We are facing $2.2 trillion annual deficits. We face a de-dollarization globally that will crush Americans, working class Americans. Kevin McCarthy is a feature.挺川大将麦特盖斯向来是麦卡锡的死对头，这一次发动罢免奇袭虽然成功，但临时也找不出继任人选，作为美国总统继位顺位第二的众院议长位子就这样悬缺。 It's not how you start, it's how you finish.麦卡锡今年1月份经历史上最漫长的15轮投票才登上议长宝座，4月份在加州雷根图书馆与总统蔡英文会面，一度是影响两岸和台美关系的话题人物，但没有想到就败在每年两党为了预算必经的政治角力。I could not look the troops in the eye and say I would not pay them.因为只要美国政府真的关门，领公家饭碗的军人、拿补贴的700万妇女和孩童、公务员全都受影响。We have childcare costs, we have student loans, we have bills to pay, we have a mortgage to pay, and where is that money going to come from?今年在期限前压线过关，但是法案效期只够撑45天，11月17号前还是得把2024财年预算推过关。不过追根究底的问题就是，美国国债已经冲破$33兆，每一次都得靠举债度日。We just hop from one crisis to the next, never really resolving the underlying problems. 在成堆的债务当中，光是美国人的学贷总额就至少破1.75兆美元，是美国经济中仅次于房贷的第二大国民债务。如今，美国政府也要从10月份开始恢复学贷还款了。These student loans have been a noose around my neck for 20 years. I, at this very moment, owe.$99,000. It finally dropped under $100,000. 许多美国人都像他一样还了一辈子的学贷，但是因为利息的积累，感觉是越欠越多。I have paid back on the federal loans over $186,000. So I have paid back nearly twice what I originally borrowed. When I graduated from medical school, my total education debt was somewhere around $225,000 to $250,000. So nine of the last10 years, I've been making payments, but the debt has now ballooned to $355,000. 在疫情期间，美国政府曾经暂缓学贷还款，过了3年，政府开始讨钱，预估有2600多万到4000万人得开始还钱，每个月必须支出$200到$300。There's been a lot of changes since the pause started. You know, things like housing and lettuce are a lot more expensive than they were pre-COVID. 很多人因此大喊吃不消，而且也预估这会连带影响到美国的国内消费，缩水$1000亿。TVBS 新闻综合报道。今天10点不一样精选来关注政府提出一系列的打房措施，尽管市场确实有比较冷的趋势，但是房价还是持续走高，更难过的是房价成长的速度薪水永远跟不上。推
分量上面确实有一些下滑，可是呢，其实整体的房价上面并没有因为这个量体上面的缩减而有一些下跌的空间哦。随着政府打房力道加大，还有升息的脚步加速，今年房市逐渐降温，但是房价没有跟着冷。目前整体的房市哦，确实都是因为建商他们有一些成本的压力哦，而且事实上其实全球都在走这个物价比较高涨的状态，所以在这样的状态之下，房价确实有点很难走回头路的情况，而且再加上说，其实国人本来就有这个买房保值的这个根深蒂固的观念在，所以目前的这些房市调整的政策上面，可能看起来都是比较短空长多的。房价一直涨，但问题是薪水有没有跟上呢？摊开了近五年房价以及家庭可支配所得资料，就发现，在近五年呢，房价涨幅是达到了40%，但是家庭可支配所得涨幅只有6%，一相差是相差了6.7倍。进一步细看，更有半数县市的房价与所得涨幅差距超过全台平均，其中所得最无力追上房价脚步的县市就是台南市，五年来房价大涨超过66%，而所得却仅微幅成长了4.3%，相差了15.6倍。台南因为长期以来过去的房价基期比较低，大概在4-5年前，台南还是这一种中古屋一字头新建案大概2字头的价位，但现在基本上已经变成这个2-3-4甚至3-4-5。虽然说台南这几年这个南科的发展非常的蓬勃哈，但是实际上它可能这个带动所得的部分啊，就以这个南科周边这些区域为主。那相对来说呢，这个广大的这个台南的所谓西北地区啊，比方说像这个大兴营区啊，哦这些地方，可能受到南科的这个加惠就比较有限。着眼台南近几年搭上了南科顺风车，台积电的加码，还有三井 Outlet 进驻大台南会展中心、沙仑绿能科学城，以及串联南科与市区的北外环道路等，各式的建设力多之下，房价率先反应，速度让所得看不见车尾灯。同样薪水追不上房价的第二名，也是拥有许多建设议题加持的桃园市，五年来房价上涨43.4%，但是所得涨幅敬佩莫作，仅有4%，两项相差10倍以上。房价涨到一定的地步的时候，还是要有当地的刚性买盘的支撑，才能够维持整个价位在一定的水准之上。那如果说这个产业未来是整体的发展是有跟上来，薪资发展是有跟上来的话，那房市就比较有机会继续往稳定的这个温和上涨的部分来迈进。但是如果一直都追不上的话，那可能这个涨势啊，你就会慢慢的收敛一些。薪资房价难平衡，不过同样有科学园区的新竹县市，近五年所得涨幅成长是超过了20%，大幅领先全台平均。就算房价持续飙涨，涨幅甚至达到了近8%，双双成长之下，买房对于新竹人来说，还是比全台的其他县市还要轻松。其实如果大部分的民众都没有投入这个科技业的话，还是维持在原来的一般服务业的话，其实对南部的这个民众来讲，他要直接受益于这个科技业进驻的薪资的一个效益比较没有，反而会受到一些这个周边房价高涨、物价上涨的这个副作用。房价涨涨涨，物价涨涨涨，唯独就是薪水跟不上。放眼七都，想躺平的人不在少数。这是新闻中的荣崇月台北采访报道。再来看劳动部公布最新的无薪假统计数据，目前全台共有653家企业还是在实施无薪假，实施人数有近1.2万人。这个是全世界最快1秒缩着的电动三轮车，那它像这样子，它可以轻便推着走，不占空间的电动折叠车，携带方便，可两人骑乘，外观具设计感，操作便利，每个月外销3-400台到美国，业者不断研发创新，力求产品差异化。那我们特别推出这台车，最主要是针对宠物的部分，所以它宠物可以坐在这个里面，因为这几年疫情的关系，所以传统脚踏车它的量都非常的那个暴增，而且库存量也太多了，所以我们就决定说做这些差异化的一个产品，创造一个蓝海的一个市场。疫情期间，欧美鼓励民众骑自行车，让台湾业者迎来大笔订单，但解封之后市场调整库存，纷纷出现砍单延单情况，造成库存危机，不
得不积极转型。最主要是在疫情发生了之后，整个脚踏车的产业链就突然接到的急单，那这些的急单的过程之中就造成就是宠物下单的比例越来越高。那宠物下单的比例当然在前两年的时候大概是最光辉的一个时刻，等于是他把两年甚至三年的量整个集中在一起去做那个接到这些的单子。可是当这个热潮退了之后，这些的单其实还没完全消耗完，就会造成各家的那个厂商的囤货量就囤积了起来。自行车产业拼库存去化，台湾更传出有不少自行车零组件厂实施无薪假。现在来讲的话，普遍我们听到的业界的部分大概一个礼拜大概是只工作大概四天左右，甚至有些比较长甚至只有三天，所以等于是一个月下来的话，它的无薪假可能到八到十天的时间都有可能。制造业无薪假难降温，从劳动部最新统计的数字来看，各行各业共有653家近1.2万人实施无薪假，其中制造业人数就高达9000多人，又以金属机电工业成了无薪假的重灾区，有182家6000多人放无薪假，接单不稳仍是主因。金属制造的部分，因为他们大部分都还是那个接订单生产的产业，所以它就比较容易会受到外在环境的影响。譬如说现在有订单有生产，那有一些可能就是急单或是短期之内他们会有一些订单的变化，那就会影响到他们的这个营收的状况，所以就会用这个实施减班休息来做一个调节跟因应。那我们可以看到了，像高通在台湾马上就要进行裁员嘛，对这些这个出口产业来讲，因为出口的衰退代表的就是厂商他们营收的下降。当出口衰退持续的时间越长，那员工放无薪假或者是被裁员的这个风险当然就是不断在提升了。全球景气疲软影响台湾进出口，经济部公布八月外销订单是460.4亿美元，月减3.5%，年减15.7%，连续12个月呈现负成长，主因是全球通膨升息、终端市场需求不振以及供应链持续去化库存所导致。美国跟欧洲这些大的消费经济体他们的这个消费能力受到升息还有通膨的这个影响，其实家庭的消费能力其实是慢慢在下降。那如果他们有显著的减少消费，那我们的出口当然就会继续低迷不振。但也有专家认为，外销出口的谷底落在今年第二季，第三季之后会逐季好转，尤其下半年资讯通信产品的表现可以期待。看起来第三季第四季出口的表现已经慢慢开始回温了。第一个就是资通讯产品，资通讯产品占我们台湾出口20%，另外还有一大块是电子零组件，占我们出口40%，这两个加起来就60%。资通讯产品手机笔电只要卖得也好，你接下来电子零组件也会开始回温，所以60%的 ICT 资通讯产品是没有问题的，所以整体的经济情况下半年会比上半年更好，逐季越来越好。不过台经院也预估出口要完全恢复终止负成长恐怕要等到明年第一季，在供应链全球化及地缘政治的影响下，每一个环节都影响我国经济的复苏动能。 TVBS 新闻张志明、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国境打开，淘金每天涌入10.7万人，全年上看3000万，但是要特别注意有没有携带超额现钞或者是应申报而没申报的物品。来到桃园机场一航下，这里是关务署台北关，这次要看的是国门打开后海关最常没收的东西。来到海关的战扣舱，可以看到最多的是烟品、加热烟，还有医疗器材跟药品跟精品。旅客如果携带超过免税额的烟酒或者是超过价值20000块的精品，没有走红线台申报，经海关拦查就会被没入。尤其是还没开放的加热烟，海关透露2019年之前一年大概没收1.5万条，现在则是每个月就有1.5万条，每天都翻到手软。特别是有点像四级，还有各式精品包动辄上万起跳，医疗器材则受药事法管辖，不能随意带入境。这些是属于物品类，另外还有一项特别要注意。这边一叠就是100万。
一叠一叠不是日文，是日币。台湾领队带团去日本，携带超额现金，忘了申报，全被查扣。出境的时候会那个航空警察局的安检大队，他们会过那个托运行李嘛，然后过一次关的时候就有发现到他有带超比较大量超额的那个外币，那他就会通报我们，我们过就会过去去执行这个查扣的部分。他说他就是一时不查就忘记了，对，然后他就是把团员全部都送上飞机之后，他才最后一个走，结果他就被查到有忘记申报这个团费的问题，对，所以他就变成。那他就来赶不上登机，然后这些钱公司的这个团费也都会被就暂时被查扣。最后领队飞机也赶不上，所有团员要花的钱都被留在台湾，只能穷游，伤透脑筋。据统计，今年一到八月，桃机旅客出入境携带超额现金被海关拦截的，换算成台币共有2083万5305元。一个韩国籍的老太太，那她携带了9万多块钱的美金，那可能他就是卖房子或什么之类的，那从国外带进来，那没有申报，那没有申报的结果其实还是就是会全额没入。那我们会经过查调，请调查局那边去做查证之后，如果他没有洗钱之余，那也只有返还他那个免税额度10000块钱美金的部分而已。所以这个其实是钱财都是属于大家的，我们都希望大家都诚实申报，因为诚实申报并没有课税，也没有做任何的手续费用的抽核。洗钱防治法新法实施后，出入境携带超过新台币10万、人民币2万、外币等值10000美金、黄金总价等值20000美金，应向海关申报。在出境服务台的时候，可以来先跟海关做登记申报，那海关会就您申报的内容是否相符做相关的查验，那之后呢就会让你有一个申报的依据，然后可以提供给安检做查检。过去案例有经营银楼民众携带30公斤黄金被裁罚4694万元，也有日本人为了买房入境携带5445万日币被没收5341万，有男子入境携带300多万限量手表一样充公，他们提行政诉讼全都败诉收场。律师表示，类似案件可能只有1%打赢的几率。那我们曾经遇过的个案是发生是这样，他携带了3000多万的日币，但是你知道他也真的就走红线来做一个申报的动作，但是这个申报的过程因为他是可以填写数字的，他不是填写国字，所以我们的申报人他口头上其实是跟海关人员讲说，我其实携带了3000多万的日币进来，可是我在手写上面，就是写这个申报的文件，他少写了一个零。一检查，你携带的这么一箱3000多万，你只申报了300多万，所以他是认为这只是一个不小心的误算而已，因此最后是判决了这个我们的民众认为说这一笔钱是不应该被没收掉的，所以最后有罚还这一笔钱。好，但毕竟这是一个相当少见的一个状况。主要原因就是法源够硬，而民众的违规事实往往一翻两瞪眼，超过就是超过。行政法院其实依法裁判，那其实包括我们海关的这些法律规定，它规定的是非常自治化，也非常死的，所以只要海关人员他是依法的程序去走，那基本上都是违反这些规定才会被海关人员没收嘛，所以它的空间上面是相当小的。即使有救济管道也难胜诉，只能提醒民众勿心存侥幸，否则得不偿失。 TVBS 新闻陈欧翔、王浩宇台北桃园采访报道。为了让未来长照机构可以更贴合民众需求，卫福部在2019年跟地方政府一同推动一国中学区一日照中心的计划。这是我们文艺区啦，对，主要就是说针对长辈，我们有一些回忆的活动、静态的活动，像是音乐啊，或者是电影啊，这样的一个静态活动，我们就会带他来这边。静态活动还是动态伸展筋骨，宽敞的空间满足长辈的需求。因应台湾人口老龄化，卫福部2019年开始与地方政府合力推动一国中学区一日照中心的目标。以这间日照中心为例，这里原本是国小的旧校舍，但因为少子化的关系，现在旧校舍拿来当作日照中心。而其实卫福部要实现的就是在地老化，也希望可以增加长者的便利性。设置在国小内的日照中心是为了服务附近的长辈，也增加在地的资源。目前我们剩下是以16位，但是预计的话大概可能会30位以上。我们这边主要就是以日照为主，就是日间的活动，那像是我们早上从8点到下午的5点
都是我们能够来照顾长辈的时间。那带他们做一些，不包括说日常生活的啊，或者是我们会有一些桌游性的活动啊。才刚启用的日照中心，目前的照护比还很充裕，但必须为未来做准备。如同学区一般，孩子到家附近的学校就读，未来长辈也能送托到附近的机构，避免长途奔波。我们这现在是从9月开始，然后开始陆陆续续都有收托到长辈，那都是附近长辈为居多啦，然后他们的家属都会先过来来这边看一下，然后就开始申请进行受托这样子。台北市总共有72个国中学区哦，那我们目前已经设置了69家哦，那可以照顾的长辈有这个2000多人，那预计到今年年底可以达到81家，然后59个学区。那所以我们台北市遇到困难比较说是在建物或者是地理环境上。截至2023年7月底，台北市达成率为86.1%，目前也努力拉高服务范围。虽然台北市交通便利，但12个行政区仍然有资源失衡的状况，无法就近照顾。复健脚步必须持续进行。目前我们台北市还有5个国中学区没有找到场地，那主要是在北投、士林以及这个松山区，各有几个国中学区。比方以台北市这个格致国中学区来说，因为它有很大一部分是在阳明山，或者像福安国中是社子岛，所以就是因为在建筑还有地理环境的限制。那像介寿国中学区呢，它是蛮大腹地都是松山机场。依照卫福部7月底的资料来看，全台达成率为85.9%，唯独宜兰县达成率100%，最低的是澎湖县50%，基隆、苗栗、连江县也都在60%左右。毕竟日照中心的部件数各县市不同，困难度也不一。在某一些地区，也许它的土地建物的成本比较高，或者是说它可能要寻找有一些空间或者是建物上面会有一些困难，所以我们过往其实有结合像是教育部、内政部或者是财政部、国产署共同盘点相关的一些，不管是土地啊，或者是说我们的一些校园的闲置空间，或者是搭配社会住宅来去布建这样的一个日照中心。考量场地难寻，地方政府也以补助吸引民间单位在未开办学区设置日照中心。因为离岛偏乡，它可能在服务资源上面，也许它可能没有达到那么大的营运规模，所以后续我们其实也会有一些替代的措施，例如说可能像比较属于离岛偏乡，它可以用家庭托顾的方式来去做替代，它可能服务规模也许不会到日照中心，那可以用家庭托顾的方式来去做替代。因应不同地区需要的服务人数多寡做调整，避免资源分配不均。而卫福部所设立的一国中学区一日照的目标，希望在2024年达成。依照目前的进度，预计在明年，也就是2024年年底，有办法全数达标。但实际开办启用的时间，还是可能因为各种因素有所影响。TVB 新闻和江西丹此台报道。现在不只是护理师人力荒，全台外科医生也在拉警报。身为龙头医院的台大，最近招募113年的外科住院医师，要找18人，可是截止日前一天来报名的才13个。肿瘤0.7公分 ，margin 2公分。深入开刀房第一线拍摄，画面中有手术的紧张忙碌，也呈现年轻医生私下的生活。这是台大医院外科部第一次拍影片招募住院医师，由外科部主任陈进兴带领10位住院医师入境，用微电影的方式吸引新世代年轻人的目光。厉害的要开3次就过去了。最多只有3次机会。几位住院医师围在手术模拟机前讨论，现在模拟的是肺叶切除，逼真程度是开刀时手部感受到的重量都能有 feel。这边是台大外科部的休息室，112年重新装潢整修好，冰箱柜子里放满饮料和泡面，让外科住院医师都能随时补充热量。希望好的环境让年轻医生愿意投入外科。台湾的外科医师拉警报，以龙头台大医院来说，他们现在在招募113年的外科住院医师，总共要找18个人，而截止前的前一天呢，目前才来了13个人报名，而这个报名人数呢，其实是逐年递减，而这是全台各大医院都面临的状况。
以台大外科住院医师招募来说，107年还有56人报名，110年报名剩下37人。这一年是卫福部将重点困难科别的补助取消，到了112年只有23人报名。没想到现在要招募的113年住院医师，是报名人数连要招的人数都达不到。外科训练时间非常的长，然后又非常的辛苦，那如果这样还不能够收到足够的住院医师，那就会让现在的外科医师会更忙更辛苦，而且工作的时间又要更长，那这样长期而言，未来有可能你真正需要紧急开刀的时候就找不到医师可以开刀。班上选外科系就我所知是相对比较少了，就我所知可能顶多10几位而已。对，然后你们班上是130吧，还是希望 有很多老师的经验可以传承下去。刚拿到住院医师优异奖的张佑成说，自己那一届还有50多人来报名外科住院医师，现在看到愿意投入的学弟妹是越来越少。另一位 R5 的住院医师张志祥则是从考医学系开始就坚定要走外科。外科你投入就是你投入给病人的心血，对他的他多半都有立即的回报。简单来说，其实你开完刀是对病人的改善，或者说病人的进步，病人病情的愈后，基本上是及时可以看得到的。我们的病人，因为说病人从别的医院，他们看不好就再往前转，看不好就再往上转，很多都是说，别的医院没有办法，通通转来台大。那当台大面临这个状况，那就代表说我们要吸收其他人开不下来的刀，或者是很困难的 case。那这样子的话，我们这边的学习资源其实就是非常的多。我自己认为啦，我选住院医师阶段的训练，最重要的就是我要在这个阶段把所有武功都学过一次，或至少观摩过老师做过一次。住院医师第4年的高子宁，巾帼不让须眉。而以胸腔外科医师来说，最长的手术可能超过12小时，平均手术2到3小时，工时长压力大，也让越来越少年轻人愿意投入外科。台大外科部主任陈进兴沉痛呼吁，希望政府要重视现在医疗的困境。我们医学生，我们的医师不是不够，只是不平均。因为现在其实健保我觉得是有一个很大的危机，这个大家都已经看到了，因为我们健保占我们国民 GDP 生产毛额就是不足，你不管是比起日本，不要说美国了，比起日本、韩国、新加坡，明显的都不足。所以现在第一个大家已经了解到护理就出问题了，医生、护理师不足，都将影响救人救命的品质。我们每个人都可能是病人，讲究 CP 值的台湾医疗，真的还撑得下去吗？ TVBS 新闻，张哲安、王一杰报道。头颈癌影响到许多家庭，尤其男性病友是家中经济的支柱，更需要家属的照护。事实上，头颈癌在台湾是特殊族群。头颈癌顾名思义就是头颈部构造出现癌病变，像是口腔癌、口咽癌、鼻咽癌、下咽癌、喉癌以及唾液腺癌等。而事实上头颈癌的成因最常见的就是抽烟、喝酒、嚼槟榔，尤其是以槟榔的影响最大。在过去成大医院发表研究显示，嚼食槟榔加上抽烟或者嚼食槟榔加上喝酒的习惯，得到头颈癌的风险是完全没有烟酒槟榔习惯者的8.12倍，如果3个不良习惯都有，得到头颈癌的风险更高达14.35倍。以台湾来说，30%的口咽癌的患者都与人类乳突病毒 HPV 有关，那鼻咽癌则是和 EBV 病毒有关，而且也跟我们的种族啦、家族遗传啊等等有很大的关系。头颈癌是指颅底以下、颈部以上的恶性肿瘤，统称为头颈肿瘤，包括鼻咽癌、口咽癌、口腔癌以及喉癌等等，每年在台湾发生的比率大概10000多人，其中以口腔癌为最常见。癌症是国人十大死因之首，根据109年台湾癌症登记报告，头颈癌位居男性十大发生率第3名，死亡率第4名，患者罹癌中位数平均年龄是58岁，对患者个人、家庭、社会经济有相当大的影响。目前政府针对30岁以上有槟榔或吸烟的民众呢，有提供每
两年一次的口腔癌的筛检，希望能够做到早期诊断、早期治疗。以发生部位最多的口腔癌为例，主要的表现是口腔的不明变灶，那黏膜破损久不愈合，或者是颈部淋巴结肿大，其中有五成的患者诊断的时候已经到了局部晚期第三四期。在台湾头颈癌的治疗方式主要以手术为主，尤其是针对早期头颈癌。那至于后期的头颈癌的话呢，除了手术之后呢，我们也会加上化学治疗及放射线治疗，会根据复发因子来决定是否要接受所谓的化学治疗。台湾是世界上头颈癌发生率最高的国家，多数癌友是弱势的蓝领阶级。目前健保仅给付免疫药物用于晚期头颈癌二线治疗，国际治疗指引在第一线即可使用，业界期盼能放宽给付，挽救为国家拼经济蓝领癌友。免疫治疗现在在国际是有提前到第一线使用，那在台湾的部分，有可能是因为这个药物还比较昂贵，所以健保还没有办法直接在第一线就提供这个疗效。那未来如果说健保署有放宽的话，那有机会在让第一线的病人，在第三、第四期的病人就可以用这个方法治疗，也可以减少他一些外观跟功能还有机能上的这个便利性。免疫治疗跟标靶治疗可能有一些还是要专案啊，或者是就是还没有纳入健保这样子。对，那对于家中的经济支柱来讲，他需要很多的金钱去做治疗，他在治疗期间也没办法工作，所以可能对一个家庭是一个蛮辛苦的负担。目前在这些临床试验的证实下，在头颈癌转移复发后的第一线，目前免疫的药物其实它已经有一个正向的一个结果，所以目前在欧美各国的一些癌症的治疗准则里面，其实都列入在治疗的选择上，而且是首选。所以希望在这个国内的一些健保的制度下，是不是可以健保给付在这个头颈癌转移复发后的第一线？因为免疫药物如果说在病友他们去自费的话，其实经济的负担上是非常大的。健保署表示，头颈癌治疗目前已有几款免疫药物正在审议，因应头颈癌治疗需求，未来也会考虑将第二线用药提前到第一线使用，提高癌友存活率。 TVBS 新闻陈如环、萧英强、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2023时尚玩家旅宿大赏开始投票，由我制作的戏剧